现在我们来讨论绝对极值的问题。首先我们假设这个函数是在 B 区间，是可以微分，可以是连续的，那么我们要寻求的是最大值与最小值。同学要知道，最大值的意思就是绝对极大，最小值是绝对极小。如果说它是在限制在范围之内的话呢，我们绝对会有一个最大值，一个最小值。那么我们现在来看这个几个状况。在 B 区间的情况之下， F 是一个连续函数的话呢，这个叫做 closed and bounded， 那它的值域一定也是 closed and bounded。 我们确定的话呢，这样子的结果的话呢，是最大值最小值都会发生在某一个点。来，我们看看这个情况，假设我们设定的 AB 是在这个地方，那么最大值是不是在这里？最小值是在哪里呢？也在这里啊，在这边。那么说明了什么呢？最大值，我们假设用最大值是用 maxima 来表示，它是出现在什么地方？它是出现在边界点，我们说它是端点好了。那么最小值呢？我们也是出现在端点上。好，假设我们这个区域的话呢，把它缩小一点，那么我们的最大值在哪里？最高点在这边，最低点呢在这边，我们设定在这边了以后，那么这个最大值是我们是出现在临界值的地方，就是在切线斜率等于零的这个地方。最小值呢也是出现在临界值发生的位置。再来看下面的状况，这个情况是最大值出现在这里，最小值呢出现在这个地方，我们的话呢点出来。好，那这个地方的话呢，我们确认的是最大值是出现在端点上，最小值是在临界值的地方。好，再来看这个地方呢，这个地方是最大值是在这里，最小值是在这个地方。好，那我们的话呢，我们就知道了最大值是出现在它的临界值的上面，最小值是出现在端点上面。那么我举了这四个例子的说明，在说明什么呢？我们只要知道求最大值跟最小值，它的解答，最大值跟最小值无论如何不是在端点，就是在发生在临界值的地方，那么对于我们解题目就会很有帮助。根据刚才的观念，我们要求最大值跟最小值，我们再教各位同学的话呢，一个四个步骤的方式解题就绝对没有问题。来，我们来看看步骤一。因为最大值跟最小值不是在 A 点发生，就是在 B 点发生，要不就是临界值，所以我们先第一步先找出所有的临界值。把所有找出来以后做什么呢？这些临界值跟这两个端点就是我们可能发生的最大值跟最小值的发生的位置，绝对不会有其他 的答案了，就是它们跟这两个。那第二步，各位同学知道我们设定在 AB 之间，那临界值万一它越界了呢？越界的话我们就不能用，因为它不在我们的范围之内，我们的话呢就不能够考虑它。所以的话呢，我们要做第二步过滤，就是删除不在范围的临界值的话呢，如果是不在范围的话，我们当然不能要，所以我们要做一个删除的动作。
再过来，我们的话呢，再来看的是第三步，就是把这个范围内的临界值跟两个端点做来做比大小。将端点两个端点还有范围内的这些的话呢，都是很可疑，会让我们出现最大值、最小值的位置。两个端点及范围内的临界值的话呢，我们把它带入原来的 F， 做什么呢？比大小，最大就是最大。最小就是最小，我们依据这样的做法的话呢，我们就可以非常的稳定的去解出了这样的题目。现在我来实际操作一个例题，那么我们回忆一下，这个是最大值跟最小值在这一个B 区间啊 ，B 区间的之内一到三之间。那么第一步我们要先找出临界值，哎，临界值。第一步我们先微分。微分了以后变成 3x 的二次方减掉 6x 加一，没有了。现在的话呢，找出临界值，我们用分解因式，这个很简单。这个分解因式的话，提出 3x 还有这边是变成了 x 减2，所以我们的临界值可以知道了是什么呢？临界值是多少？Critical point 是 x 等于零，还有一个 x 等于二。好，现在的话呢，临界值的话呢，我们现在有几个可疑的呢？就这种题目，就相当于是在做一些办案一样，我们要找出可疑的最大值跟最小值，唯一的嫌疑是在哪几个？零、二、一、三。现在我们把一些不在场的全部都拿掉，零跟二呢？零有没有在一三之内呢？没有，所以这个地方我们不能考虑，我们要把 x 等于零拿掉，这是第二步。二是不是？是，它的话呢有可疑，所以的话呢我们就把它放进去。那么第三步我们要把它的数字一个一个去比，来比对一下。现在一二三，我们现在来算一下，一是多少？二是多少？还有三，我们也要考虑，因为我们的最大值跟最小值不是在临界值上，就是在端点上。现在把一带进去，那各位同学的话呢，有一个地方要很注意的是，带进去不要带这个，不要带 f prime， 要带什么呢？要带原始的啊。带进去，如果同学带这边，就当然就带错了。这边是一减掉。三加一，所以是负一。二带进去，八减掉十二加一，这边是负三。三带进去，二十七减掉二十七。加一，所以等于一。现在他要问的是最大值、最小值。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最大值跟最小值就一定在这个里面。那么最大值在哪里？这里最大，一就是最大值。最小值在哪里呢？在这边。那么我们依据刚才的那个方法跟观念，我们就可以算出最大值跟最小值。